在第一天的战斗结束后，索姆河战役逐渐演变成了像凡尔登战场一样的消耗战。英法联军与德军展开了一个个的堑壕争夺战，双方也在不断地向索姆河战场增加援兵。但由于德国在凡尔登消耗了大量兵力，所以索姆河战场上德军的数量一直处于劣势，无力发起大规模反攻，只能顽强固守。除了地面部队的凶猛残杀外，空中的战斗也同样十分的激烈。一战时期距离飞机发明只有10几年的时间，当时的飞机比较简陋，全部是由螺旋桨驱动的敞篷式飞机，需要飞行员自己穿上厚重的飞行夹克抗寒，还需要戴上护目镜来抵御飞行时强大的气流。一战初期的飞机并不具备作战能力，只是用来侦察敌情，敌我双方的飞机在相遇时还会友好的打个招呼。后来由于战争形势的日益激烈，双方的飞行员在相遇时开始掏出手枪相互射击，甚至会提前准备砖头去砸对方的机翼，这就是一战初期的空战。后来手枪逐渐被步枪、机关枪取代，随着战机的升级迭代，逐渐在机身上标配机枪，这样飞机也具备了进攻能力，空中的格斗也就变得激烈起来。在索姆河战场上，为了争夺制空权，每天的空战也是必不可少的环节。英法由于飞机数量多，所以往往能够取得空中优势，用飞机去扫射德军战壕以及地面部队，这些战术有效地遏制了德军部队的快速机动。不过到了9月份，德国派遣了一支训练有素、装备精良的战斗机中队投入索姆河战役，其中就有被称为红男爵的王牌飞行员里希特霍芬，这使得英法在后期的空战中遭到重大损失。截止到8月底，双方在进行了2个月反复的攻防拉锯战之后，英法联军伤亡达到了30万人，战线仅仅向前推进了5公里，而德国也付出了20万人的伤亡代价。从9月3日开始，法国的第10军团与英国的第5军团也投入战斗，索姆河的战线扩大到50公里宽，战斗规模进一步扩大。德军也将防守兵力增加到40个师，并不断加强前线阵地的防御工事。英法军队每天的推进速度只有150米。在堑壕战中，防守的一方总是具有优势。英军在一次次进攻中吃尽了苦头，因此英国处心积虑地想要发明一种能够有效突破堑壕体系的攻击型武器。这种武器既能轻松地突破堑壕和铁丝网，又要能挡住密集的机枪子弹，其自身还要有强大的火力。在这种情况下，坦克应运而生。